我就说车子不是开坏的，一定是修坏的，这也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案例。最近网上有一股偏锋，为客户省钱，减震器漏油了，我给你修减震器，不给你换减震器。我就想问一下，这一根减震器放下来才多少钱？你修下来要多少钱？良心何在？这个车是2个故障现象。第一就是开起来走水泥路面的时候就感觉到就这样的，正常减震器是有阻尼的会滤波，把路上面的这种颠簸给滤掉，滤波。但是现在就感觉没有减震器了，就减震器变成一个支撑杆，支撑不动这是第一个现象。第二个现象就是在80以上的时候跑高速抖。来看一下我们聪明的大神怎么解决这2个故障的啊。第一个呢，这个颠起来跑起来蹦蹦叫的，开蹦蹦车一样的啊，这个现象呢，后面给你换了2个萨克斯的减震器。来到前面看，前面大神把减震器拆下来修了一下。我想问一下，你修这个减震器你应该收多少钱？我换这个减震器就几百块钱，你修这个减震器我不知道你能收多少钱啊？这就是聪明的大神。第二个问题。抖抖的问题，轮胎换了，然后动平衡也做了，这个问题还是没有解决。开始干活。这个没弹起，怎么不弹呢？不应该这回做完，它应该是斜角度，在这个位置。因为你车子放下来的时候翘起来嘛，就应该在这个位置。老师做的就是。它这个螺丝是后紧的。对啊，下来过以后车身换下过就够后紧了嘛。后紧的这个螺丝。对啊，我知道你刚才跟我说他做过，但我拆下来一看就明显没做。一般弹起来能弹在这个位置。做。我就这样，现在给你换了。他妈的，往死里干！来，你看，这个你看，一蹬一蹬，手都能感觉到在震动，你发现了没有？不是说不能修，是因为它没有震动台。正常的话，减震器换完以后要上震动台测这个减震器的阻尼。你靠人工你是没办法去判定它，靠经验吗？加多少油，充多少气在里面吗？是没有用的，知道吧？所以你只能去更换。你看这种阻尼压下来过以后，你看就很顺畅的就出来了。这个呢，你压下去。它手都明显感到就是，你看，你现在又不动了，你看，你看又不动了，所以说这个东西它不是说不能修，你要有设备去测试它才行，而不是说凭经验来维修它。敲的全是硬的，你敲它是把这个掰开，然后密封先换好，再给它砸下去。这种减震器维修的话，吉利是不推荐的啊。这所有的不管是奥迪、奔驰、宝马吧，减震器维修是不推荐的。有一点，你像空气减震器，你维修下子它有价值，一根减震器万把块钱，大几千，你修下有价值。像这种几百块钱的减震器，你修下有什么价值啊？你这个人让我给你转一下，看平衡数量数据怎么样好。这数据还可以，前轮的数据还是可以的，0000。那就后来搞完了再试一下子抖动，就是这款扣5这个半轴也抖，是半轴的问题，那也多。有几年明显。对，那明显，那不仅多还有异响，不明显是吧？你正好搞完试一下，你看那减震器按下去它都不上来。继续干活。开始试车，感觉好好多。还有一点就是你那个汽车复位，我觉得应该跟他们再做一点。应力释放。对，应力释放，那个抖动，抖感没以前那么强。没有那么强烈了啊。那巴士马好像在不抖动。应力释放带它才能走。啊？必须把轮胎拆掉装。必须把轮胎拆掉装，你轮胎装上你紧不到那个螺丝。他们是怎么给你做的？不都拆掉吗？拆掉过了。放架子上放架子上。开的时候那个地一点弹性都没有。都没有。没有问题。这路面反馈也没有刚才那么严重。好，交车，完美解决。